这个挂钩不挂钩，这个拱子长的，人再低的倒可以装得起来。空调拱子长的，装了呀，哎，这个空调是你们用的是吧？这个没敢用。人家二妹给你们用的。哦。他说前面还弄了，这个死人了。哦，不给他开开噻。那咋讲话呢？他家这个空调，客户要求挂的高一点，然后这边又没窗户，打个加锁架给它挂高一点。就他来翁江他这个酒，另外拿个十几个卡，设计。拿个4、5个卡，把这个信用卡里卡，俩人做的。这个客户家房间面积比较大，有30个平方了。这个挂机不够用，给他装了，他们儿女给他装了一个柜机。咱家儿刚讲的说这个房子是比我高的。比我高的。当时开始房子时候，他人家进入在的噻。啊？他当时就进入在噻。哎。啊。这上完回进了公路。哦，新家呀。人家回也进了公路。哦。进了吗？那么到底有态了。现在盖不动了。那你们这个房子盖多少年了？20多年了。20多年了。哎。那当时这边不得什么房子来盖的是吧？不是什么。他这个地基也现在有点问题。有问呀？这个地基说哪呀？说。行了。哦。家老房子家还拆得了噻？老房子也没拆。没拆。回了。现在春节干的呀？春节才不干。不干了呀？他们上了早有干了。那春节你干他们可以了？春节也得，你不干。交出去那个就不干自己。现在你这个还自由。哎。万一这个挨打，那么别打嘛。哎。完了，给我吃过去，反正有吃饭的。鼓励的我，咱这个现在这水高，就快点吃饭。这个开的话，望不到多少东西啊。望了。地上车就出来了。这个空调线是另外找的，给它重新排了一路线，给它用卡子刀重新固定一下。现在就是把这个外机，这个，给它把这个线连到这个闸道上面。它这个空调，这个农村房子当时盖的比较早嘛，里面电也没有，什么都没有。现在装好了，电线不够用，要重新排一路线，不然它的空调线不够用。擦凉了吗？红的是开关，开那种关那种。这个就是那温度高低的，这个是记号子看到吗？你看，那你看这个上温上就是加。这个上面是加。对，你看这个数字，你看呢？22、23加，看到？加，这边是转，往底下调温度转，看到？转个那个。好，不用了就把这个关了，开也是那样的。我给你把温度正常调个正常的，126、126度。晚上睡觉时候要调高一点。